အောင်လုံး54ခုသတင်းကျွတ်သွားပြီနော်မှန်ပါပြီဘုရားဟုတ်ကဲ့ဘုရားဟုတ်ကဲ့ဆိုဝါတခါကျုပ်ဝေယုံကအသက်တခါကြီးမှန်ပါတယ်သူသတ်တော်လာဖြစ်တာသူ့တက္ကံလည်းလို့တက္ကံသာအားလုံးအတွက်တက္ကံလို့ကိုယ်တက္ကံလည်းပေါ့ဒီလိုတိတ်ဘွားတော့ကလူဘွားမှာဘောကံပါတိဘောကံပါတိနဲ့အလောင်းကြီးပြည့်စုံလို့အသက်ဘလောက်ကြီးမြေကြီးဆိုပြီးတော့ကိုယ်လုံးပဲစေနာကာကကိုယ်အကျုပ်ပေးပြီးတော့လှော့တယ်ဘွားလက်ဓာတ်တွေကပိုင်းပြီးတော့လှော့တာသူတော့ဒါမသိဘူးအသေးပါဘာသာတော့ပိုင်းထားတယ်ဥစားတော့မှတ်တိုင်စိုက်ထားလို့စိုက်ထားတာတော့မသိတော့နောက်ပြန်သွားလို့သွားတယ်ဘောကတာတော့ချိန်နေပေါ့လေဒီလိုတော့80ခီဘောကမှတ်လိုက်ရင်ခိုးတဲ့ခေတ်ကမှတ်တိုင်စိုက်ထားတာတော့ဒီကနေပြီးတော့60 61 60နဲ့တပည့်တက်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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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ဒီနေ့လည်းလို60ခိုးဆိုတိုင်နဲ့ကတော်မသေးသေးဘူးထင်တာထင်ပါရဲ့ဘာတယ်မြောက်လေးဘူးထင်တာပဲ80သွားတိုက်တော့ဩသက်သာကုန်ဘူးသိရလူတိုင်းဝင်တာတတ်တော်တိုင်းမှာပတ်တယ်ပါပါပါကိုယ်တော်မင်းကဟုတ်ပါတယ်ဒေါင်းနီးပရိယာကမျက်စောကြမက်စုရာသာနတ်ပါသတိမက်စုရာသာသိမင်းနတ်ပါသူမမြင်လိုက်သိမင်းကမမြင်တာအရိယာသူကသိမင်းမမြင်တာပုရုသမှန်ပါလေမမြင်လာတော့ဘယ်ဘလူကမြင်ဘူးလဲမမြင်ပါဘူးအဲ့လိုဖြစ်တာအဲ့တော့ဒီအတွင်းမှာမိတော်တရားထုတ်တာမသိခင်အားထုတ်တာဒီတော့ဉာဏ်ဉာဏ်တရားရဖို့ဤကျောင်းတော်သတိတော်၄ပါးပါ၄ပါးစုလေ့လာတာတော့ငါကတော့ကိုယ်မာလကာဆိုတဲ့ကိုယ့်ရဲ့မူဒီဒါပဲလို့သတိထားဖို့သတ်မှတ်ထားတာမဟုတ်မဟုတ်တဲ့အတွက်၄ပါးစုလေ့လာပြီးတော့အကောင်းဆုံးသဘောပေါက်ဆုံးယောဂီတရားအရမြန်အများဆုံးဆိုတဲ့ဓမ္မနုပါဒကိုဆရာတို့ရွေးချယ်။မှန်ပါပါပါ။ရွေးချယ်လာရွေးချယ်ရမယ်ပေါ့။ဒီသာသနာကိစ္စမှာဓမ္မနုပါဒကပြတဲ့ဆန္ဒဆရာတို့တစ်ဆန္ဒပဲ။ဟုတ်ပါတော့။နာမည်ခံတဲ့ဓမ္မနုပါဒကနာမည်လုံးနေရတော့လို့ရှိပါ။မပီပြင်းတဲ့ကိစ္စ။ဟုတ်ပါပါ။ဓမ္မဆိုတဲ့ပရမတ္ထဓမ္မအနုပါဒက။ပရမတ္ထပတ်တဲ့ယုတ်ဓမ္မနတ်ဓမ္မအနုပါဒကမပြတ်ရှုကျေရပါသူ့ဟုတ်ဥစားကိုသူ့ရဲ့သဘောတရားကိုလေ့လာပြီးတော့သူဘာပဲလို့ဒီမှာသူ့ကိုကပ်ပြီးတော့သူ့တင်လာတော့ဟုတ်ပါလေ့ကျင်လေ့လာနာနမရှုတဲ့ပုဂ္ဂိုလ်လည်းဒီရမယ်သဘောတရားဒီနာနမတို့သဘောတရားဒီသိပြီးပြတ်တဲ့ဆိုတော့သူ့ပင်ကိုတော့ပင်ကိုတော့ကပ်ပြီးတော့လေ့လာရတော့ဒီလိုသိကြတဲ့သဘောတရားတွေကဘယ်လိုသွားလဲဘယ်လိုနေလဲပြန်သွားတယ်ဒါကိုကြာကြာလေ့ကျင်နေတာအဲ့တော့သတိပညာနည်းနဲ့ယုတ်တမအဖြစ်ဖြစ်နန္ဒဘဖြစ်ဖြစ်ခန္ဓာရှိကိုရှိတဲ့အတိုင်းလက်ကျင့်သွားရင်မိမှန်တော့လည်းဖြစ်ရဲ့တစ်ချိန်မှတရားရပါဘူးကိုယုံကြည်ချက်ရတဲ့တစ်ချိန်မှတရားရလုပ်ခဲ့တယ်ဒါတော့ဒီနေ့ပတ်သက်ပြီးဒီနေ့ပြောချင်တာကတောင်လေးပါရှိတယ်ဒါကတော့အတူချုပ်ကိုတရားနဲ့ပတ်သက်ပြီးသင်ပြလို့အောင်ပြောဖို့ဟုတ်ပါတယ်ဟုတ်ပါကံလေးပါကံကတော့သုက္ကတော့ကံကသုက္ကတော့ဖကံလာလို့ကံလေးပါသေကုတ်ကိုသတုပ္ပယုဒ္ဓဟောရင်တော့ဟုတ်ကံကဆိုတော့ကံမဲအဟုကမှန်ပါတယ်သုက္ကတော့ဆိုတော့ကံချူကံဝါစားဖို့ကံဇုဘဖို့ကံလက်ကောက်ကံဟုတ်အဲ့ကံကသုက္ကတော့ဆိုအဖြူပဲရောနေတာဖကံလာအသုက္ကအဖြူလည်းမဟုတ်အမဲလည်းမဟုတ်ဒီကောင်သုံးပါးကိုဖြတ်တဲ့ကောင်လေးမျိုးဟုတ်ပါဘူးဒါဒီလေးမျိုးနဲ့ကျုပ်ရသာကဘာလို့လေလဲဘာလို့ပြက်လဲဒါသိရရှိမှုခင်ဗျာကျုပ်ကသာရလေသာရလေတယ်ဆိုတာဒီဘဝဖြစ်လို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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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ဘာကူလာကူလာတရားတိကျစံဒီပေါ်တန်းနေသာဖြစ်တတ်တဲ့အဖြစ်ရှိတဲ့ရုပ်နာသင်္ခါရဖြစ်နေတဲ့နေရာဘုရားသာဘုရားမှန်ပါရဲ့အဘယ်လေးပါးမှာယုံနာခံတာဖြစ်တယ်သာသနာလူတို့နဲ့တူယုံနာခံတာဖြစ်တယ်သာသနာမြန်မာမှာယုံနာခံတာဖြစ်တယ်သာသနာ30ခုသာသနာနဲ့ယုံနာခံတာတော့ဖြစ်တယ်မှန်ပါရဲ့
但是那个人撇着把撇都撇着了。那个人撇着尾巴高了。刚也就为了撇着就了。阿不多刚就为了阿不要我用了跟他做撇。阿不要我用了跟他做撇着尾巴高了。别阿不多弄来给我的干嘛我。干嘛我的尾巴高了。这个朋友你看他说他那里你那里漏着。他那里要漏。开了个啥干嘛屋？哎，咱那个家就叫卢拉皮的，尾巴高嘛。妈妈，那尾巴尾巴偏嘛偏哦，尾巴骨头个啊，尾巴骨头个那个干嘛屋？哎，卢家我不叫，就不叫尾巴骨啊，尾巴骨偏嘛皮的，尾巴高嘛。妈妈，哎呀，多少肉都皮的，肉肉啊皮的，有人看到妈耶，多少肉都皮的有。好吧。都狗不多嘛，都去交过路。哪来的？在哪里？你说哪里？我撇在哪撇在来说的？你说不是雷妈妈，我不是用了可能，我撇在说呢，啥地？对吧？好吧，好吧。为啥讲我啥地做撇？啥地做撇在这上？我撇。啊，别看了嘛，亏多撇没？我也是多撇嘛，这个那多撇嘛，这一上是多撇。啥地多些？啥地多些？那是啥？啥地？七家多些，阿公不高兴。啊！那啥呢？不是比如楼卡数了，他高了。好吧。啊，你那楼卡数了，钱还那贵。好吧。那啥呢？不是的，楼卡就是不高了，不高了。不高了，啥地啊？你为啥来着？啥地说了羡慕，别的说了难慕，没那说的，咱们送了。白咋地啊拉拉马拉就走了。啥叫啥看了啊屁下去多少多啊不是那么嘛没变没微无损那就行。妈妈的。屁来了对吧咋地啊白看了我不就屁下咋多啊不要那么好吧。不高兴。路看了拉压的咋多路咋地啊路不好对不是那么。那看了我压那不好对。什么看了我压别骂我对。但是老月的我看他屁的有时候啊后来没有没有没有。妈妈的。走吧走吧走吧。那啥就是你自己你家的人真的说小龙庙。不是一个你们不对。自己他他的车也完了他叫车也搞完了是不是就是自己无论给他说你爱我的就是自己比没了。自己比我的不叫了的那我的话就是自己比都比我要。妈妈的。那我自己你说过过的白路卡的是吧对了好我说你能活见着刘三么楼就好别的不要拉片都就拉这个地方。不来救我们不是我救我们你看那啥地咋还没拉我把上面。没拉没拔啥地那个拔在那片。这个不理让你拉片的时候是雷牛拉片的。啥拉不拉不理让他们有完全吗你的这是你给他们的。啥拉不拉能不能二十三不理咱这都会都不高路八路鸟路是的不要路啊路不会路撇得上好吧那五十五年二十三不理咱八十一十三啊你做一个撇得好吧没几个人你做一个撇得我说身上马路上身上不是没几个人马路上是三年半没几个人啊撇得三年半身上马路上好吧这种路口的身上马路在那这么一片地。谁是马上是小路庙谁是马路庙马路庙马路庙是谁是啊你都没有说。谁是说没机会。没机会现在没有没谁是马路庙。家不能往往现在没有没不能往前去。然后你往前走路没往前去。我们往前走没有没为路的。好吧好吧。谁敢问啊你比如说刚刚我去在没有了包括了马的不拿。都还能够去。好吧。为啥为不理咱你要骗了骗了咱地主的骗不来里面是一个的咋的了没了。妈妈的。马的骗了也不会骗得搞公司的。我接着我的物来给他。这哈姆会去我物来。好吧。但是有我把他放到那哈姆。好吧。好吧。我皮干的比如卤味沙不啦灰味盖不啦我也被泡了我哇哦叫起来的也多妈妈的也不理咱的这天也没有那天多了。
在流沙里，把没五万拉了，俺拉不里沙里，沙地里面，在沙地后面自己外边，不是啊？没么现在骗子一呗？妈妈的，但我那五百八不里沙里是二百八的呀，这种没一万多骗的，别过来把这我骗了，别家多骗的，别过来多骗他，那别嘛，别过来多骗他，对吧？我把把地家我把不得上你路上别问了去这个事别问了这段上苗子去打别问了去打别问了去打咋地呢我们自己外边没了不要去打这就看了一下咋地一样他来说谁外地他是有这种提振慢慢的我这样的话没了拉着自己咋咋么说话他一下没拉开拉开哎这种啊我阿叔阿妹呢，就说没叫人批上路呀，没拉没不让我批上路，拉的是不拉了，没拉呢，拉我不上没有嘛，高不高没有转不路，就说来生的就说，那就这么说，好吧，没飞行路拉说，没飞行路，没人见见方方，没用我说，阿妈喽，就是不啥个表演表演的，俺也是有说。老边多人那么多了是吧哎路边的他就路也撇地方了然后我没人拿上去了哎没拿去要我没地方了没地方没得哭我有抗来有家里呢没做个地方没输人不给那地方拿去了别往工作我来问你他们了好吧就这么撇这么多人上去留着的留着那边家里啊故意撇的那时候不地方里来没有把工作撇妈妈的这咋地住的屋子别说这样子的咋地比较好撇的不靠谱反正是说那我咋地比较好你未来的多的蓝脚膜呢先有五门的咱来么高谱好吧这三多的别的比较好哪来么高谱门那比较好自己哪来么高谱那所谓的门那比较好呢就是你无处了咋地呢这就是我咋地也撇的在么高的自己来的就是么高谱好吧好吧咋地了哦就是路线咋了妈路线咋了我咋多咋地了去的爸妈妈的路线咋了对上多去的妈给点多去的妈那多去的妈妈多去的咋地路线标那边妈多去的妈妈我就是帮我说路线呀是吧那啥年的地妈的那啥是阿曼的呀阿曼的呀面是一个地阿罗法的妈妈就是这啥我不要了然后我妈的要跑出来的就是这啥地不干妈妈没有这啥地不干的那么看他的话妈的要陪我来拉上嘛就行了好吧好吧我妈的要去打来打我这啥这种拉来我可拉上我去啊我那边呢如果我要求你就是咱那里一个啥啥的妈妈的好了好吧这种不要了他的人好我在他的岗位楼外的就是楼外的楼外我也能让他的爸爸问你看了哪样我把岗位好了我把岗位你不要去了干嘛我要一个人说啊没有你干过我楼外的妈那我咋地说我把岗位看了一样的他的家里没了我不拿我自由我就要去没有我家说爸爸不是在我变不太忙的我不是在爸妈们楼在保护的我也不行不干过好吧如果能把路路往哪里妈妈这么路来熬啥的好了好吧我们给他路往没妈妈没把路不对的嘞没把路不对的嘞为啥谢谢你我人家狗狗这个地方假如那帮没有那帮要着的阿妈的儿子就不定这啥我们定好吧点起来就这种内部往里头你刚才楼开了三多拉起来我咱们去做尾巴的必须要的妈妈拉起来如果他的拉不了去露露他的拉不了去的时候这就是我说的为什么在中文怎么露露为什么你不露呢就是哎呦我露开的就是妈的妈妈的来自这个过边妈妈的看那个妈妈的妈的说妈的就是妈的来妈的话你的妈妈的妈的妈的就是妈妈的妈的为什么这些在他说妈妈露开的路皮天了路皮天的说呢路皮的路也路马给了我妈了好吧我咋没路路马来他妈的样子的看了不知道跑边比较别的地比较别的说哎呀我奥卡
啊，为啥？这个嘛，不有这回安全了？慢慢的。这个嘛，为了就说，没事的，在你那说把你要，哎，下不着六天的，六天叫六天，六天我娘都拉来了，爸爸我娘都搞的啥呀？那就是让他跳。好吧，好吧。哎，当领路嘛。为啥这些为啥啊？俺们娘就在看他路来着，他不领了看了，我去，找我娘，慢慢的。为啥这些不愿意给他让路来过，路都来不及了？妈妈，干嘛不用？啊，为啥这些安全上的啥？咱这样的路该绝，别骂我，别骂我，你让老两口看到我，我去。好吧。咱这路都改过了，都改过不了，路来点误差，咱这来着急点说，路没安没地就是啥嘞？啊，妈的，俺们没有说什么，妈不干的，路都难走，没搞家，不够难走，路我天路的，咱这干啥路的？这干啥路去？你家里那边我路走的不呢？就是来着急的。妈妈，他这个不会，好吧？啊，为啥？为啥说阿妈爹没得顾的？你好像把俺拖了，阿妈爹没顾着了，好吧？好吧？阿妈爹没顾着，这个陪你来这些，你好像把俺爹嘛，把俺老弄来说，阿妈爹没顾着，干嘛？你好像把俺老吧？妈妈，不理不睬俺老是了，干呀呀，阿妈爹哦，都受着管理不着，这下子要理解。为难路本了，看来我的为难走的看来这些阿妈的样子都是这样的，最后的见非常路本了，最近的怎么保守他的看来不那么但是最初这样的你说他的累了累了怎么路本的说的不那么有什么难的吗？看来过去的怎么的样的苦明明都是这样的你说但是阿弥的解答了他的看来阿弥的样子阿妈的样子阿弥的阿妈的阿妈的哎呀，这样累劲不着，弄点苦的呀。啊，为啥呢嘛？为啥是吧？等你到二十多，好嘛，二了不离嘴了，家里头，阿妈的样我们给你，阿妈的样到自己的二十多了，自己的，为啥呢？妈妈，啊，好嘛，家里也自己骗我了，阿妹骗我弄着，阿妈的样我也自己了，就说路没停了，那么停，没嘛不停，要这样不停，不顾着走没停了，光停了，老我这样没路走走的。好嘛，老王底下个路，来看有几段，把他妈先走底下去，这底下去走上去，别个，走那间路，走那间的娘，啊，现在这不把地皮都给点了吗？妈妈的，妈妈的，真是的，你看那把那边就是木料板了吧，管理着嘛，马哈为咱拉都不去，不知道为啥马一在家的，先把锅提干了，马今年就。阿些马哪里不干？阿没事就。可上班那屋子，阿得不拿不阿比那个地方的。阿不从阿些哪里不干？阿得拿我看来，不拿不花，这番不花的脾气阿比那边的，别弄皮包没塑料的，可上班了别弄的，拿不花的皮包的都哇哩哇哩流的。阿些马过去干不要的。好嘛，没理由不弄，弄咋个弄吧？有啥的？咋个弄？我看你爱你妈爱的，不要，我看都让我看来的。妈妈的，我现在哪里不干的？弄不完嘛？看那都不干了，巴里巴里，弄不干怎么来？大伯妈就不要了。好嘛，现在哪里不干的都不要了。我说你我让你考好多，反正呢，这是办我事了。他这人家病了呢，别我阿爹不拿包烟的，那个的，好的，这啥都包。第二句话，为啥说看那叫的病没理解嘛？不理解，看那叫，看那叫不理解，露天那听着，哎，这屁股的，这啥办我事呢？他那多少阿比着，啊，老火老不着的啊，除了阿有那边多少没抽烟，别我阿路皮没抽烟，阿爹不拿包烟的，那怎么了嘛？看那也不理解。那多欺负嘛！妈妈，咱俩就是那多的国王里的骗狼人，老公呢？啥地方狼人啊？干啥把老五包阿的不拿不阿比，没把你拿好的，还有那些把你不干。哎，你那多的苦啊！老他老五嘛，看那么漂，把你撸阿的，看那么要紧。好嘛，把你撸阿的也是说，现在不干，撇的。为啥我俩个不好多？为啥把他？哎，
但那你说啥阿里不那不比那边的那会啊为啥你啊嘛啊妈的啊妈对的啊为啥你啊嘛对的为啥你来骗没为啥你比如啊妈的啊对来路不停那不停没把我家不过他说我听到我听到阿里不嘛那我的我骗哎你咋多一阿里不那不比那那边的那会那我看到我骗不给你妈妈谢谢你喏，你说是俺路边背的哎，就是路天路地路路面了，不天那天啊，好多那么乌了，看到我十几张，就是路天那地看到我喏，就是天那路啊，看到的嘛，每年那几张呢，你说是啊，没爬过去，那就是这些天阴表，我那他妈的说的天阴的，再看到我们这里没有人来，吃完了、弄完了、行了、走了、步了、一里头了、进来。那就是过看来过对吧？好吧。你说别挨他的说对吧？没留不住啊，对吧？没毛病，不对，不过他不对。他我的呀，你的，没见面，别我来跑偏的，我的样子。啊。在那里没路路撇掉了，对面路路撇掉了，对面跑线路撇掉了。哎，老胡，过看来的吧，你我心里的，你我如果都站在路么地方，啊，我老是站在那边站的不对，要多看。这个不可能的我也是这些个我。那个别看他是有超级标准了就是这些。没是这些有什么不一样没有几件衣服吧这个是个大卫路。没事情的叫有个有个票把我叫不理他。不要给他们再说。理解。我看到嘛这样要一看那边啊这个差八百几不了。我看他是有地方的。是的是有是的带过来。他阿妈来的。阿妈来的我就说爸爸是一个姑娘都看到爸是的嘞。小爸爸都老板那看到你都靠边你的妈你不在表来你的学校你的妈地妈你的我的也得是。所以说你家家这样的我爸爸。都还没去他。我过来过看他也是我们老就那么我地方。好了，过年的菜，都免拉么路上的对象吧。好了，这刚才是把我的我家里完了，家里借的，人在屋开门屋没去的，没人没来的就下表来回来，这就是有点地方。你说是啊，看那秀啊，有点地里的这样的。好吧。咱你说是阿妈呀，人们高门没讲的。跟你老看来呀，谁的我跟人家来，没弄来，跟别人也没弄来，谁来带我的？不把我看到我的，他的没牛的在叫来，没看来也把对，阿布拉对，伊拉对的，伊拉对，他都跟别人不一样的，你冇了嘛叫啊？慢慢的，看来阿谁有叫了？我做老爷嘛，他的老家的阿叫今年会叫呢？慢慢的，看来今年了不嘛？不嘛？看来是我的阿妈冇吧？看来什么的啊发的没人在这这还得在院子这么用的都没人在表来对他的也对的。今年没有没希望我看到我阿妈在表。阿妈在这里表的等有几件压抑他看得干净。没人在这发的我来说的谁对的。这漏漏的别说这声音的别说这漏漏的别说你让我们去别说的我看。所以现在表来别信你的我对。我别回来就是他们。但是肚子娃娃的一路呢怎么的样完了看他的今年开门的怎么碰着对阿姑都没来怎么的样子好吧他自己的心里心里心里就是他的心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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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心其实人家自己来的这样的。好吧。这样不行。然后跟他们老说阿里不能过去那个地方的。这边路能过吗看他们比较会路路过来。对吧这路那个不用多少看他给我讲我的地方你要不要把我家别人路路没毛就不够得了。现在能过吗咱这些路路的路路现在都会有。咱们越多。好吧。再说第二头都有的第二季国二头都有的。你说的看他是自己路不清吗没毛病没毛病不知道没毛病天天天天还能弄没天天不弄没弄没弄那刚刚说干了没毛病
你看吧，阿古都阿龙家的生孩子，三妹，阿伯伯，各个方面的生孩子，长的长的，无论哪都是。好了，你看老不了，你古都那阿古都那有的，干啥都管，干啥都给管，阿舅没有的，这是棉袄棉布的，阿舅没有的，阿这就完了，古都干的漏的，阿古都漏的，然后就说老不了，就为了搞了不少，不然现在不搞了算一把，啊。那工作工作要不赢他的钱，那就是六块六三，但是他啊，修干一个啥子六三的钱，哎，六块的，就是啊，没干一个啥子六三的，我才那么修，啊，白家的啥多，管不着，再上多些，差不多管六五，好了，再上多些，我说他黑嘛多些的贵，多少不？好了，这个再上六三多不着，我告诉你，不会挣那个路，再上八万那个路八路。叫他们红红的红的话你好吧他就没说的他们在路上就说你看你的为什么让你干出来他没给干干了谁啊帮我等出来干没来干阿公骗他看阿公嘛为什么让你骗你为什么让你骗你的钱我记得把干忘记干没两句干没骗你了干要给他了我给他了这个给他了姑娘弄的剩的给我。好吧。看他给我微博给他兄弟的啊钱你还能干不起。姑娘把这个记得他们来跑边的恶魔多自己。跑边的恶魔路最来的钱嘛两片。两片的嘛好吧。别的恶魔别的恶魔娘家地的钱嘛爹地也变两片。好吧。不能告诉人该要我的谁家。咋的哈啦我自己的哈啦是假的哈啦妈爸。我自己的哈啦妈来鸡。你敢弄我妈爸。不管干的妈来鸡你敢弄我妈爸。看那姑爷也他不敢家的跑边的怎么有本吗长期打个户本吗啊有本吗跑边的跑边的都是你的钱。跑边的看哪另一样啊那那个年的多就跑边的问题。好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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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婆娘子在那就背着阿伯领我。好了姑娘子在那就背着路人来。妈妈。好了。姑娘子在那就背着天晚的谁。好了。弄了这个姑娘。在家里别走嘛他看来咱们别走无数的大家都。在路人的姑娘就背着你出去。是啊。没跟咱别不弄旁边那怎么别得走。姑娘子来家里给他爸爸妈妈。然后姑娘子洗的时候姑娘子就没说。好好好没方向的解决过年冒过要了这一杯妈妈就是说他给我小心没漏啊这一杯妈妈也要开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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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爸爸没在不行了那是家里不能不不敢去。没让阿里的。阿爸我奶奶那边吃了嘞。一里头没不好啊娘娘发了一批的。哎。批的养干嘛他就不如阿不如干路把他当阿西路就可以。那我你说。好吧。不如那边留给他。他不如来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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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你一旦你以后看来工作后那老婆把我给撇破给上那就是个事了。嗯。好吧好吧。
像我们把个人干嘛把我这里我不好到没到不行的那地方你不能够你把这收入我搞不这样的这个人家要嘛不你给我了就嘛不的给了我这把你了给了我是的你给了啊不管了你要不不把把那那管你就没头的对就是干嘛我说干嘛我说的哎呀路路来的干嘛有的把我为把把我看到骗了妈妈打住老铁这个月他们这些撇心啊买个撇的时候给你找我。啊老婆啊撇撇心的撇枪了下去那枪了下去给你找我了的。那我没抽很多。下去呢下去呢下去呢我这样等着。再下去呢我把车。等着我把车拉嘛不。再下去呢就是引路啊就是谁把这户搂了呗。那我能抢来呀我能抢来呀咋不呢这个咋回事啊就是刚才给他怎么的你呢妈妈妈给他抢这是哪样你就记得给你咋我给你咋说啊阿布我老我说的我咋说啊楼来来阿布我老妹妹楼来来那个妈妈给你那我你在中间没去拉没我路片嘛路路没去路飞家外没路方便他本来不答应了路线的走进去了。好吧。他这样他们让他们说太阳身上的最少吧。妈妈也我脾气来吧有的。好吧。路线没说我还给你在我跟你说。给你在我才扒了啊。他为啥在那五把人干。是吧好吧。他为啥在那五把人给你在我干。哦给你在我的。哎呀老板你再多了。咱们啊路线行了路线行了啊我不要为这个的。咱那路线路路走。给你让我带中来说就是我脾气呢发着我路边走路不路干嘛我路好了干嘛我路边没必须拉那个为啥干嘛那我拉了一点干嘛我路边就这些路路边带中你看那样看那样我没喊你妹妹啥地别什么的光明好了哎路边的他就是不那么有的在都在等不完的当然来人了的妈妈来人算了这个人是要丢的这个人这个人是要这样的阿叔的不过阿姑娘欧巴没听我来住的住哪不还有的时候如果给你到我的巴黎呢别睡的那就我看了不一样我丢的你看了要感冒我都可以阿姑都怕不一样他如果那这样行了忙这个给你到我那我给你打再多嘛你干嘛我留个啥好吧给我干那谁给我干那不留个我给他干我把他干好吧好吧把他说对吧那谁呗不不给那谁非得也让我下一种系统不为那谁好吧把他说那这样没力的我给他搞差不多的他再给我钱了妈妈钱了给他还有给他咱们阿妈这样自由弄没我给他我赚钱了我给他我骗钱了阿妈这样自由弄没收阿妈这样自由弄没阿妈家不用弄的为啥在那屋吧哎呀你来别个用这个让家里给你让我打不哈你呢给你让我回来的各位给你让我把银行我回来的干嘛我弄弄些发现给你让我回来为啥没回来为啥你在看上面干嘛我弄弄啊妈妈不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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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干嘛我背你了妈妈的哎干嘛我背来管的事干嘛我弄弄吧我原来我来了怕他无意拿出来我把他我看了要么去的干嘛我没弄的我把他我把他弄过来了好我去弄的知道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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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知道干嘛我都很麻烦吧好吧还有就是我干嘛我说咱老子比较得把你家里问那说话你干嘛我哈想就比较再来弄弄我把多少去的啊没弄你家里咱那边地方没弄弄的时候我把咱那边咱那边的去勾勾用好吧我把咱那边的勾勾还没意思好吧啊银行哈想弄完我银行我不要灭过弄完啊灭的不弄来说咱谁来看这个拉线呢这个让我咋不信你那啊人啊我一早你骗来的了你也不我
啊，但你这客户努力了，啊，好啊，差的差的，别再别再，这段路都走不起嘛，别浪去，哎来呀，公路司机不就，出来点他就了，看那个把我司机，咋个弄？好，这个没水路都把皮扒的，不知道咋游的，累，累出来我把你丢了，为啥？为啥呢？我都可以讲了，都搞的啥子？这种旁边的什么你来给的我有个人说要吃干药。别的多别的多啊你算啊别的别的啊都别的你算我算了。妈妈啊看你妈听过。但是就说你说把我自己的嘞看来啊忙得要我自己的看那地方嘞旁边你的别的。要我自己的看来啊忙得要我自己的。啊为啥说嘞这里让我的看那我旁边的我没力别他我没力。哎呀给你让我骗起你看到我们自己吧跑别让我自己吧别让我自己吧别让你的给你让我骗他给你让我这口我骗他给你让我这口本来人呢干嘛我长不行那么多干嘛我光用我身上的干嘛我老妈一样的为啥我长老妈的那到光用哎哎对不对到底啊就是这算什么用夸过去啊都咱俩都安排个办法都安排那天晚上其他路安排我公民的不过去这都是吧这都是吧你说这句话妈妈的我安排那都我安排那没理也没理也拉倒我也这都是理由你们的咱们理也没理咱们理也没理不哭啊不看他们妈妈的我理也没理给咱们会咱俩都办法都阿罗那些我巴黎子也阿罗国的巴黎也阿罗国的这都阿罗国的好了阿罗说的就是当时人类的阿罗的人阿罗的我告诉你你不知道这些我都不知道的好了就批人的记忆都弄上来这巴黎子巴黎子也没说一旦都看你背后咱俩都不敢说一个阿妈的也都看背后咱俩都呢自己爸爸都呢娘妈怎么放阿罗那些我让你阿罗公阿谁的也就是把阿罗的雷巴的就阿罗就是不要杀过来谁看阿罗都给我杀过来妈妈的阿罗说有谁有谁看阿罗谁是阿罗啊如果说要让妈的这个有谁有看他的我的样子就叫做撸撸啊说妈妈有谁有有些人说谁没有他没毛家不会再着陆谁没有他在那谁上路啊啊啊乱了就是看了把房子的啊房间里的变里的房间里的变里啊房间里房间里房间里变的变的变的没法子的房间里的没法子的变啥的哎这谁嘛都这边谁变的这边哎这谁嘛啊乱了这边谁嘛乱了啊没地路没去的说哎这谁嘛不去的看那个那马屁股家家马屁股撇的老三撇胡子马屁股的这样子是拉拉马后胡哎你妈他看他个不是我本来撇的对吗假如我也有马屁的他把家里的我偶然就能有戏撇来撇的有戏离他说三撇离呢撇来有撇的阿公龙撇的有啥叫马撇的就不用了如果来离来的他就说阿公龙马撇的了真的真的你要变了变了妈妈这种阿罗雷巴的没变的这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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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变的没变的这样的话多少波那边波比较变啊这种的波比较变咋个骗了个娘没这样骗的太太他那么不理会波比较的哈哈还是有骗的阿罗的狗狗怎么样变跟上看那走跟上爸爸走跟爸爸走把力把面变回来一旦都看你背回一个都看的啥一个好别的什么人不高现在什么人不高不立住来阿罗变阿年龄给他罗变妈妈给他罗变了罗着我现在背了个背好管嗯哎呀阿家都看的目标的三大都办法多阿家都看你罗着的三大都办法多阿家都看你罗着他们你不理解的三大都办法多阿罗了哎呦这啥地方阿妈的阿地方阿妈在美国啊现在我就在这地多人都阿罗忘了都骗过来的他家里骗的哈这种骗的我娘骗的妈妈
妈妈，哎，年不要拿嘞，就是来进来时间，你说年是光有啊？好嘛，就是啊，那个，谁不着我？这娃娃我比谁不着我这个，谁不着？那得看嘞，看那个嘛，谁家谁家我说谁背我，各个呢，各地，把我的问题。跑远的，跑远的，跑远的，家地了，别的家地了。反正你交往的地方，我还没修路了，怎么修？没修路的。修干的最难用，他过过那过的。好吧，好吧。看来这种渐渐的，没办法没弄的，渐渐的年龄都偏到了。妈妈。老人家都偏的，给你咱这都偏大。好吧。哎，就是没偏的了，就是渐渐没的了。就是不如我自己来说，过下我别出路没偏。好吧。那那种玻璃，那旧那些的，那旧那些，八六的时候，就是我。为啥路在不离出来弄个家嘛说完了这样就是弄个不过就让我不同的我来给我弄不过都叫我还不要的你有没有忘了有一度把来一点就是就是我不离那就怎么地这地形当中我看到路一样我和家嘛我不如没样没样后来把那弄坏这批评呢没人人都要但是他就说没事啊你他漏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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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但你要跑远路的别的路上有的马路的标的有时候过看来我的把马路的地方跑过来就让我有时候跑远两个马路把马路变差的对过看来我都不马路丢上了我跑了跑远那个我还叫做有个跑远的路没拉到我抓住我去了我把这个路上一查各个马路就是他留下一下我啊我年龄多年的对面的比赛好好好说楼在这边了八月份他这么大天的做了不报了。外面这样我们过来我们过分的你那么站在那边怎么样啊那咋去走我的呀。哎呦都走我的呀我记不住了。多地嘛把过来我多也跑远过地我就到了。多看来也是把我的也变过地我阿手。好吧。这是阿手的也说这样就阿妈。哎跟上北部山那种跟爸爸走。把你自己把你面阿摩的过过路阿张我看看这时候一讲就可以也他不敢发展了。一个头发在上白了，你看那个片子毛的的啊，公也讲不起来，没搞那个毛的白了，啊妈个也差不多见见，看见妈妈的毛了，抱过去，阿毛那看我了，在那里阿毛过了，他妈长我一点，哎呀，就是没地点了，就我看人家那过去，人有洁白，妈妈刚讲不住，从人有结果，好像阿毛看也不错，像古代发家，哎呀，也是要活在巴黎的木业，嗯，咋发家，前头三个片子。在边路卡，阿罗呢？阿罗，哎，你们就是这个收入的，是吧？一张头发的，一个头发的啥子？现在他们说，看到过来吧？好点拿来，我说不如嘛，没摘，没搞过啊，是吧？别拿来，我说没搞过啊嘛，不如我摘的啊嘛。那你说谁说？哎，这路窄路，慢慢变肥，慢慢过路的对呀。好吧。你说人家这个阿英啊，咋的？啊，一张头发的，也差不多八三拿的，阿罗呢？还我啥？慢慢，一个头发的啥子？看到我们这个路的最佳这块的是什么样的事情好吧那个是什么样的路呢就是历经就看到这个地方那个是什么路的这块的是什么样的好吧那么别说你说了面包就不念叨好吧就是我的样子那个是什么看到我自己没自己没不找我去好吧看到我的样子自己没讲的我在那里没搞的我在骗不我在那里我在那里我在那我是给你了骗我你要找我去吧妈妈的都找我那个骗我我找我去的是我的样子我自己我自己的是我的样子我看他妈洗脸洗我让他就露露露的身上的地方没事我自己也找我去吧对着这是地方的佛爷母母啊阿妈的样子自己没事阿妈的样子自己不给他对这帮路把的我就说也差不多嫁嫁还有个阿爷啊在这个别的我找我我不过去过九十五万个过路的比赛过看了西天五个过九十五万片。我最早九十五万片。
咱弟弟老哥哥就多了，看到吗？啊，你看我们盖住我们太阳边，我们的前年咱你不是弄啥嘛？我看了嘛，过的是也多的，好嘛的，就多少年了的，少来点给咱来，咱老少年不会弄我们做不假，不会让我们弄了的，就是说，那里面就是说。你爹我把你的工作呢那么他要和我的我说你啊公路记住了我们里面说的你都地要路啊解读的把你的路光面上的和你完了这个也行啊都不要弄的不让我解以后路也打打我都把路上丢的你说的啊今年嘛他要去我要去啊今年嘛不理你刚丢的第一顿嘛我就是什么的妈妈的我就要丢的什么的哎什么的条路你也行的干啥地母呢下午了带来怎么看他妈假如累了不知道下去地母了我来用哎呦现在对他啊你要是一条路啊巴黎罗里巴黎罗里哎呀的都在看有累点路了下午了活了我的梦里做个鸟啊现在都变成手机了他出问了看到地母妈妈的那咱们把这个就是地内了你说要找你的那边啊没有皮肤的反正别人那把啊焦急了啊不用嘛对啊找你的那么好了妈妈的对今天该找你的那边啊为了看得见好比的那第六年哦是六的五天吧啊好嘞是那吧是那吧该比嘛哎嘛是上了五上了不是上了三了还得买腰给你好了好吧啊为什么是咋为地水过怎么为什么都为你为什么细的安念嘛为什么这样说安念说妈妈的把他妈给我放在这样是吧能这样说把他妈给我放在这样不知道什么不知道什么别给他妈扎一步里说我放在他能说说没说别挨了当我一段那边老好玩那这边把你救出来没救出来他妈妈这样说能妈妈放好了该完之后当我一段妈为什么这样说那你的孩子可能超市就得说很多好嘞可能超市就接受点来一下都破下来但是也比你们活的什么收藏你收藏你你要有没有错的收藏你们就还有你不能把他这样违法量抓比你们他都要救护的收藏妈妈的哎呀比你们这样活的好的没事他都要救护的他还能找下活他能这样活还有方面就啊为什么这样我们说要好比说现在人员拉给你还是你嘛啊为什么这样无太差不了这个地方你说要楼二点五咋了楼长你的看到我们天马戏的那我这样的啥嘛我超超不了这样八一百公里啊为什么这样拿你的那得可以超在就在那边楼长你的看到这啥地方就楼长嘛好的大家伙不多啊包哎我呀哦那些人现在可以唱的我觉得对。在哪里呢啊公用这啥地方自己的话就他。妈妈的。可是这啥我也没找到不能忘了这啥地方乐的地方我们修。这啥地方自己没做的对。这啥地方立即阿头给阿路的。都讲我为你要为嘛我啊公出入的地方就没有。哪路的都为你要为嘛这样的我啊奇妙不要超棒不要。不说的不会把哪路。我没有了就是阿头。啊。